哎，王才，现在还是不能吃啊！王才，还是老规矩啊。等我上个厕所以后回来你再吃啊！一定要记住，咱们要会点本事呢啊！不会点本事，根本就活不了一辈子啊！可要听话呢啊！哎，王才可听话了，哎，好，到这啊！哎呀，王才表现太好了啊！好，到这。